第2723集，马脸男子森然一笑道：“小子，你最好给老子配合一点，不知道违抗了什么命令。好，老子现在就告诉你，如今正是玄金城发现了一处新的矿脉，急需人手开采，所以城主下令，玄金城内所有年满20岁。 圣族境以下的武者都要进入矿脉之中采矿。”叶晨闻言淡淡道：“与我何干？我不是玄金城人。”“不是玄金城人？”马脸男子与光头大汉都是像看傻子一样的看着叶晨。这两人，马脸男子名叫赵雄，光头大汉名为李东浩，是这玄金城城主府的差人。叶晨不是玄金城人，这种事他们岂会不知道？ 但现在城主大人可是急缺采矿的劳力，所以即使赵雄和李东浩强制征收叶晨为劳力，城主也不会责怪，甚至还可能对两人有所嘉奖。不过要放过叶晨自然也可以，简单来说，这完全取决于两人如何处理叶晨。如果叶晨识趣，懂得做人的话，他们自然不会为难他。说白了，两人就是想从叶晨身上 捞点油水。可现在叶晨却说自己不是玄金城人，天真到这种程度。光头大汉李东浩极为不屑地开口道：“小子，你是真傻还是假傻？我管你是不是玄金城人，现在既然踏入了玄金城，就要按玄金城的规矩办事，懂吗？不然你以为为什么城门外连守卫都没有？就算你真的不是玄金城人，要怪 也只能怪你自己蠢罢了。现在老子最后警告你一次，跟老子走。”说罢，李东浩直接转身，根本不打算给叶晨说话的机会。他面上闪过一道狰狞之色，若是这小子再不识抬举的话，他可不介意教教他什么叫做规矩。就在此刻，一道冰冷的男子声音在两人耳边响起道：“ 没人教过你们怎么说话吗？”一瞬间，整条街道都陷入了死寂，所有人都是面带不可思议之色地看向了叶晨。这小子在说什么呀？如果叶晨拿出点好处讨好恭维一下李东浩与赵雄的话，根本不需要被强制送去矿脉挖矿。可现在，叶晨反而当众质问两人怎么说话。 一个天神境初期存在质问两名圣祖境四层天强者怎么说话，这不是找死，什么是找死？现在可不是被送去矿脉就能解决的。李东浩转过身，与赵雄死死地盯着叶晨，双目都已经充血了，额角青筋直跳，愤怒到了无以复加。多少年了，自从两人当上城主府的差人，也算在玄金城小有身份了。 他们都不记得多少年没有被人如此当众羞辱质问过了，更何况还只是一名区区的天神境，这让他们如何能不怒？两人周身圣祖境四层天的威势如同狂风暴雨般的瞬间爆发，朝着叶晨碾压而去。围观众人不禁面色微变，圣祖境四层天在域外虽然并不少见，但也可算得上是强者了。 此时爆发气息虽然不是针对围观众人，但也冲击的他们气血翻涌，面色苍白。要知道，在场的大都是圣族境中期以下的武者，可见两人实力绝对不弱。所有人看向叶晨的目光中都带上了一丝怜悯。这个世界强势永远是强者的资格，弱者也想强势吗？那要付出代价，无比惨痛的代价。 在他们看来，叶晨别说是与两人交手，光是这气息就能瞬间将叶晨轰得连渣都不剩。但是，1分钟、2分钟、3分钟过去了，玄金城的街道上却还是一片宁静，什么也没有发生。怎么会这样呢？叶晨在两人气息的镇压之下，别说是爆成血雾了，竟是连一点事都没有。至始至终，叶晨都是满脸淡然之色地站在原地，所有人都傻了， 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。这世界上还有能挡住两名圣祖境四层天武者气息的天神境存在？也许有，
但那种武者来历绝对不简单呢。一般而言，大家族子弟即使修为弱小，多多少少也会拥有一些保命的至宝，或是族中强者在其身上留下的本源之气等等。众人看着叶晨神色渐渐改变，难道这看似垃圾的天神境小子拥有极为可怕的背景？想要凭着本源之气抵御两名圣祖境四层天武者全力爆发的威压，至少也得拥有天神境巅峰，甚至是圣祖境初期的实力吧。这样的武者在域外的星玄域也属于颇为强大的存在。这一下，赵雄和李东浩的面色也有些难看起来。难道他们这次踢到铁板了吗？若叶晨身后真的有强者存在的话，想到这里，两人不禁打了个哆嗦，那样的话就连玄金城主都未必能保得住他们。两人眼珠微微一转，竟是立刻将气息收起。马脸男子赵雄对着叶晨露出一个笑容道，叶兄弟是吧？刚才有点误会，这件事就这么算了。李东浩也是点点头道，嗯，不过叶兄弟出门在外还是收敛点好，如果不是碰见我们兄弟两个这样的好人的话，今天你可要吃亏了。众人闻言看向两人，都是面露惊愕之色。不要脸，太不要脸了。若是叶晨只是一名普通的天神境武者的话，现在已经死得不能再死了。可现在赵雄和李东浩却说什么算了，会吃亏，这脸皮简直厚到堪比城墙。换作他们是叶晨的话，可能都要被气死了，但又能怎么样呢？不少人都是忍不住叹息了一声，这是一个弱肉强食的世界，就算叶晨有点背景，可本身实力不足的情况下，还真只能吃了哑巴亏的。可就在此刻，叶晨却是骤然出手了，一拳出，看似朴实无华的一拳，朝着马雄的面门轰击而去。所有人都是面现难以置信之色地看着叶晨，这小子是疯了吗？就算叶晨的背景再强，可没听说过一句话叫做强龙不压地头蛇吗？现在叶晨竟然敢自不量力地对着马雄出手。马雄可是圣祖境四层天呢，以叶晨天神境的修为，就算马雄不敢真的杀了叶晨，叶晨也只能自取其辱，成为笑柄罢了。在众人看来，天神境别说是战胜了，就连伤到马雄都是不可能的。马雄与李东浩对视一眼，都是看出了对方眼中的杀意。既然叶晨找死，那就怪不得他们了。说到底，他们两人属于玄金城主的人，叶晨即使有些背景，他们不敢随便动他。可若是叶晨先行出手呢，那性质可就完全不同了。叶晨是在挑衅整个玄金城的威严，是直接冒犯了玄金城主。马雄眼中闪过一丝狰狞之色，浑身汪洋般的灵力一起，右手之上浮现出道道紫色雷霆，如裂天的霹雳一般的狂暴拳意呼啸而出。这拳意一出，众人只感觉体内气血一阵翻涌，气息不顺，好似被人在胸口上狠狠砸了一拳。他们看着马雄，眼中都是浮现了惊悚之色，这拳意好强。同时看向叶晨，更加怜悯了，这叶晨也太倒霉了，对谁出拳不好，偏偏对马雄出拳。马雄可是在玄金城附近都小有名气的拳修，其所修炼的奔雷拳更是一门颇为高等的武技，以威力著称。可想而知叶晨的下场有多惨。马雄残忍一笑，对着叶晨开口道，既然叶公子想要练拳，那在下便指点一二好了。下一刻，马雄暴喝一声道，本雷吞龙拳。一拳打出，空气之中骤然浮现一道电光缭绕的拳印，散发着无比恐怖的气息，朝着叶晨轰击而去。所过之处雷鸣声不断，域外那无比稳固的空间都隐现一丝丝裂痕。众人见状不由得倒吸了一口凉气，可让他们不解的是，直到此刻叶晨依然是满脸淡然之色，甚至嘴角还带着一抹不屑的笑意，这是怎么回事呢？众人目光微微闪烁起来，难道叶晨还有什么底牌？
可是再强大的底牌，没有一定程度的实力也是无法发挥效果的。叶琛到底要怎么做呢？众人都不禁有些好奇，期待起来。在他们的注视下，叶琛的拳与那雷霆拳印终于相撞了。马兄面上闪过无比狠厉快意的神色，叶琛完了。虽然他出手之时隐隐收敛了一丝力量，这一拳不会全力爆发，要了叶晨的性命，但重伤是绝对免不了的。可就在此时，诡异的一幕出现了。那看起来无比惊悚，仿佛拥有灭世威能的雷霆拳印，竟是在与叶晨拳头相撞的瞬间便破碎了，宛若泥沙一般破碎了。而叶晨的拳还在前进，叶晨这看似随意无比的一拳，竟是生生的将马雄的奔雷拳印彻底泯灭。马雄傻了，李东浩傻了，所有人都傻了。他们看见了什么？这不可能是真的吧？一个天神境存在随手一拳，竟是泯灭了马雄那堪比至强的一拳。他们不是没有听说过有能越级而战的天才，可那也得有个限度吧？叶晨这哪里是越级而战，这完完全全是越天而战呢。天神境与圣祖境四层天的差距宛若天渊，可这天渊被叶晨生生跨越了。此时马雄脸色无比苍白，哪还有丝毫的狠力和快意，他身形一颤就要施展身法躲避。可直到这一刻，马雄才猛地发觉，这看似并不快的一拳却给了他一种避无可避的感觉。叶晨的拳头宛若天罗地网一般迎面而来，躲不开。怎么会这样？